星了。初次相遇好像酸酸的，闭上眼睛心却甜甜的，不怀疑确定真的我喜欢你，偏偏在这时刻嘴角沾满了奶沫，你傻傻看着我，眼里充满了困惑。吻你吻你吻你，温柔让我的脸颊发热，抵过你的指尖，眼睛不由自主的闪躲。 No No 童话里的爱情这次轮到了我，王子说先听我的，到了一口苹果，酸酸甜甜的说不要烦恼，要不吃火锅。再次相遇有点苦苦的，还好是你不犹豫。我吓死到了。犹豫大声宣布爱上了你，下次请你尝我的甜品，还好是你动了我手，一点怀疑这款真的专属于你。思念像是杯中红酒，摇晃之间催促化学反应，什么呢？明明很近却有距离，这就是爱情。我喜欢你有点酷酷的，还好是你不用再寻觅，不犹豫大声宣布你是我的。吃菜吃菜吃菜。我喜欢你烹饪着甜蜜，还好是你懂得我手艺，别怀疑这款真的只属于你。有时候我们太焦虑，有时候我们又太不小心，你说是你无所畏惧。我喜欢你什么呀，黑不溜秋的，这能吃吗？抹鱼汁面。他是骂你心黑呢吧？这我猜的吧。墨鱼在逃跑的时候才会喷出这样的汁液，说明他在求饶。哼，那也不能放过他。不，算了，让他早点回家休息。行，我也得回去，早点让他好好休息。我一会儿给他打电话。厉害。